雨涵，我想跟你谈谈俊杰。哦，我还正想问你呢，你们两个人什么时候让我喝你们的喜酒啊？谢谢你的成全，但我想你的用心可能会白费了。也许事实不是这样呢。是吗？ 你看这天气，变得快，你又穿那么少，你得注意身体啊，多穿点儿。谢谢。早知道自己会落下这个病根儿，当初真的不应该挡那一枪。所以俊杰，他是应该照顾你一辈子的。你看你为了他，连命都不要了，这就能证明。 你爱他有多深呢？有什么用啊？大半年了，你走以后，他还是对我那样，不冷不热，客客气气的，我真的很难受。有时候我想，当初那一枪。 真不如把我给打死算了！你别胡说八道，多丧气的话呀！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啊？我相信你的付出，俊杰他能感受得到。雨涵，你能不能老实告诉我，你和俊杰会重新开始吗？你和康康的爸爸会复合吗？那俊杰和康康的爸爸。 你会选谁啊？如果康康的爸爸没回来，而俊杰他自己也愿意，你会考虑让俊杰当康康的爸爸吗？啊！哎，康康醒了，我去看看他啊。哦，康康，乖啊。 我琢磨着，康康就快满月了。我想啊，等他满月的时候，就办一个满月酒，大家好好的庆祝庆祝。不用了，奶奶。我觉得都是一家人，就别铺张浪费了。到那天啊，我们一家人大家一起吃顿饭就挺好的了。那怎么行啊？咱们苏家这几年人丁稀薄，好不容易添丁了。 必须好好庆祝庆祝。是啊，这是苏家的大喜事，让家里热闹热闹，也给家里添些喜气。是啊，跟你有关系吗？你替别人高兴啊？妈，怎么这么说话？我说错了吗？这个孩子姓苏吗？话可不能这么说呀。好歹，康康还有一半我们苏家的血统。 别人家的孩子我都疼了，自家的曾外孙，不能疼疼啊！妈，您误会了，我是怕今后别人问起这个孩子的父亲是谁，咱们家答不上来呀。要是真有人问，就说这孩子的爸爸死了。 康康的爸爸死了，那个男人竟然已经死了。
既然如此，为什么雨涵还是不肯接受我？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有着一层谜。雨涵离家在外的那段日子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小姐，慢点慢点，康康发烧了，赶紧叫车去医院呢。好，好，好，你等一下啊，康康妈妈在啊。方先生，坐我车去吧。那您怎么办？您不是要出远门吗？我还有时间，孩子看病要紧。哦，好。二小姐，别惊动老夫人睡觉了，我陪你去吧。行。快走吧。孩子呀，有些着凉，按时吃药，烧退了就没事了啊。嗯，好。小心照顾啊，别再受了风寒，引发肺炎就麻烦了。啊，知道了，医生，谢谢你啊。康康，没事啦，我们走啦。哦，熊妈，你帮我抱着他。哦。哎呦，我去拿药，你等我。哎，好，小心点啊！哎，别再让他受凉了啊！嗯，啊，可能是受了风寒了。啊，护士，多少钱啊？20。啊，刚刚没事吧？关你什么事啊？你为什么要用这种态度对我？谢谢啊，护士，给。你到底怎么了？我只是关心康康而已。你走开，你不要妨碍我拿药。给我几分钟好不好？我跟你说，我儿子发烧了，我要去看他呀。他的父亲呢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死了。看着我，回答我。康康的爸爸是死是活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好，不管他是死是活，但他把你扔下就是不对的。一个不懂珍惜自己妻子的男人，不值得你这样为他的。你别说了，谁都有资格骂他，就是你没有。难道我们之间的恋情，竟然比不上一个才跟你认识半年的男人吗？我跟你说，我孩子病了，我现在没有心情说这些。不行，必须要说清楚。都已经过去了吗？我都跟你说过了。我已经不爱你了。你瞒得了所有的人，你瞒不了我的。好，给我出来。哎呀，你到底要干什么呀？我已经决定了，既然康康的爸爸已经不在了，让我代替他，好好照顾你们吧。你有这样想法，我很高兴。谢谢。什么意思？你做不到的。你不给我机会，你怎么知道我做不到呢？我们两个都心知肚明，你不要再问了，好吗？你怎么可以这么说？当我看见你挺着肚子回来的时候，我几乎崩溃。可就算那个时候，我也无法恨你。我不怪你爱上别的男人，
我不怪你生下别人的孩子，我只希望能照顾你，我只希望能保护你。就算那个男人还在，我也会默默的守护着你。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怎么会来不及呢？只要你愿意，我们可以重新再来。我把康康当成是我……哦，不对，康康就是我的孩子，我会全心全意地爱着他，就像我爱你一样，一生一世地好好照顾他，真的。苏家，我们去寻找我们的幸福，好吗？你说什么？雨桐怎么办？啊？如果说他受不了这个刺激，如果说他有了意外，你承受得起吗？啊？你承受得起吗？你不要再说了。不要再说，你做不到，我也做不到，我们两个都做不到啊！不要走，不要离开我，我们一起想办法好不好？不要离开我。一个小姐已经让我们两个人成为众矢之的了，那你告诉我，我们还能再来一次吗？我没有给雨桐任何承诺，我是自由的。你的恻隐之心，你的愧疚感，就是束缚你的枷锁。别再自欺欺人了。雨桐，这么晚了，怎么不休息啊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还是有心事啊？你想说什么就说吧。你。
奶奶。哎，康康还没醒啊？啊，康康还睡着呢。奶奶，我是看今天天气不错，我想去给大妈和爹上个坟，顺便把康康带上去祭拜他们二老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可是别累着自己，让薛妈跟你一块儿去，顺便帮你抱抱康康。哎呀，不用了，薛妈还有家务事要忙嘛，我一个人去就可以了。嗯，那就让小童带你们去。哎呀，不用，就我们母子两个，不用麻烦了吗？不行，康康感冒才刚好，要再病了可就麻烦了。我可以照顾好他的。不行，我可不能让我的曾孙子再生病了，就带小童一块儿去吧。啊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好啊。小童，我要在这多待会儿，你先下山等我吧，啊？是，二小姐。爹，大妈，原谅我这么长时间没有来看你们，我给你们生了个小外孙。叫康康，为了雨桐，康康不能跟自己的亲爸爸相认，这个孩子没有父亲照顾真的很可怜。我希望爹和大妈能够保佑康康，他平平安安的长大，一生顺遂，无灾无难。我走了，以后有机会再回来看你们啊！保佑你们的小外孙啊！我走了。二小姐，二小姐，冰倩，有什么事不能在学校里说呀？我们进屋说吧。哎呦，你看我粗心大意的，别把孩子冻着了。来，哎，现在可以说了吧？我要是说了，你能不能帮我保守这个秘密啊？当然。我是偷偷离开苏家的，而且。再也不会回去了。你跟那个苏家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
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叫你载个人出去，都把人给载丢了。我也是照着二小姐的吩咐做事的，哪晓得她会自己走掉啊？哎，都这么老半天了，人都不知道走多远了。哎，老夫人，老夫人，二小姐留的信，快，我看看。奶奶，原谅我再次不告而别，但这是我唯一能做的。面粉厂在俊杰的努力下经营得有声有色，只有继续，没有换人的道理。而我是嫁出去的女儿，又是带着孩子的寡妇，由我接掌面粉厂，指挥老人画饼，有碍苏家的名声。我不能接手面粉厂，但又不愿意惹奶奶生气，只有出此下策，希望奶奶能谅解。哎呀，这孩子怎么这么傻呢？一个人带着孩子出去，以后日子怎么过呀？去告诉老金，无论如何要把二小姐给我找回来，快去。是，老夫人。原来你是苏伯庸的女儿。你也知道我爸爸？当然了，大发面粉厂的老板，上海商界的红人，大名鼎鼎的传奇人物，谁不知道？我就是没想到你竟然是他的女儿。那你觉得苏伯庸的女儿应该是什么样？起码是时髦，出风头，前呼后拥，反正不是你现在这个朴素的样子。你可隐藏得真好，完全看不出你是个豪门千金啊。我也从来没有当自己是豪门千金啊。好好好，不管什么千金不千金的，我也不会问你为什么改名换姓的躲着苏家。但是我觉得苏家的人还是很关心你的，你既然回去，怎么又出走了呢？我问你，咱们俩是不是好朋友？那还用说吗？你信得过我才来找我的，对吗？我现在能够相信的，也只有你了。有苦别一个人往肚子里吞，有什么尽管说出来，我会帮你的。说来话长，我自己都不敢相信，我曾经嫁过两次，我都听到了。看来这丫头还算识趣。雨涵走了，再不会回来了。这是天大的好事，我们应该庆祝才是。你哭丧着脸干嘛呀？是我把她逼走的，我对不起她。我对不起他。走到这一步，我只有带着康康离开，才是解决问题最好的办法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一次两次的牺牲自己的幸福，去成全别人。因为雨桐不能没有方俊杰啊，而我，你可以是吗？你以为你自己是谁啊？你把你自己想得太伟大了，你自认为这是最好的安排。你想过方俊杰的感受吗？你想过你自己吗？你甚至想过那个苏雨桐的幸福吗？我之所以做这样的决定，完全是为了雨桐。原本
我也想把一切全盘托出，但是我知道雨桐的身体，她经不起任何刺激，那我怎么能那么自私呢？我只顾着我自己的感受，而不管她的死活吗？那方俊杰呢？他就该受你的摆布吗？他不爱那个苏雨桐，你让了他还是不爱那个苏雨桐，这有什么用啊？所以我选择离开啊，我选择离开。 俊杰终有一天会把我忘记，接受雨桐的。多久？3年？5年？10年？还是20年？如果爱一个人那么容易的话，你为什么不能接受那个萧剑呢？这是两码事，就是一样。其实就是施与受的差别。萧剑强迫你爱他，你强迫方俊杰爱苏雨桐，不是吗？ 雨涵，如果你们两个是真心相爱，为什么不能坦然面对自己，告诉方俊杰真相？你别再折磨他了，好吗？然后呢？然后我和俊杰两个人不顾一切远走高飞，这样有意义吗？从雨桐为俊杰挡那颗子弹开始，我就知道了，他注定。 他注定挡在我和俊杰之间，就算我们走到天涯海角，他都如影随形地跟着我们。你是在作践自己，你是在逃避，不是？真的不是，因为你不会明白。如果说雨桐，他是个路人。 我可以不管他，但我们是姐妹啊！他是俊杰的救命恩人，我们之间有太多解不断的牵连。说什么好呢？如果说你好，你就是心太善良；说不好呢？ 你还是在逃避。俊杰也不是一个铁石心肠的人。只要雨桐，他一天找不到好的归宿，我们两个永远不会幸福。我们就算走到一块儿了，又有什么意义？那你应该做的就是帮雨桐找到真正的归宿，而不是牺牲掉你自己的幸福。我做了，我现在这么做，就是给他找到最好的归宿。 你要真的那么想得开，为什么要不告而别？你根本就不是真心要把方俊杰拱手相让，你是不敢面对他迎娶别人，更害怕你自己改变心意，所以你才非走不可。对不起啊，我这个人直性子，说话有伤害到你的地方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没有，没有说错，都对。 我知道，如果我留在苏家的话，终有一天我会动心的。到时候的苏家又是鸡飞狗跳，伤了我们三个人不算，奶奶也会非常为难。我是不忍心，我不忍心，所以只能走。这是唯一的出路。 为了你善良的愿望，你让康康失去父爱。我康康睡醒啦，康康，真乖。哎，打扰您了，我是苏家的管家，请问一下，苏老师回来了吗？苏老师不是已经让你们接走了吗？
你怎么反来问我啊？苏老师突然不告而别，我们老夫人都快急病了。您要是知道她的消息，麻烦您通知我一声。通知你有钱吗？哎呀，这孩子就知道钱。有钱能是鬼推磨，何况是人呢？哎，你有本事把人找回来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这可是你说的。我告辞了。哎。红薯啊，师傅，哎，给我来三个红薯。好好好，好嘞，挑热点的。好。嚯，呀，嚯，这个热。来来，给您钱。哎，好，好，再来啊。好嘞。好的。稍等一下，你干什么？丁老师，一个人吃得了这么多红薯吗？关你什么事？你给我出去，出去！喂，你干什么？抢劫啊？苏雨涵从苏家跑了，有人看见她来你这儿住了。是吗？那我怎么没看到啊？你啊，少装蒜啊！我已经打听过了，你和苏雨涵是好朋友，她如果离家出走的话，肯定是来你这儿住。喂，让开，要不然我对你不客气啊！我说没有就没有，你想怎样？你说没有是吧？那你敢不敢让我搜啊？啊？行啊，如果你要是搜不到的话，我就告你抢劫，图谋不轨，你敢不敢？怎么样？要不要保长过来作证？顺便把警察一块儿带来，嗯？你啊，别用警察来吓唬我啊！我告诉你，苏家的人现在都已经报警找人了。你要是不想吃官司的话，就别趟着浑水，赶快把人交出来，省事。哼，我没做什么亏心事，我怕什么呀？倒是你如果再敢胡来，这吃官司的。可是你，万一要是我找不到人，岂不是自找麻烦？有没有人，你心里有数，到时候别怪我没提醒你。我们不能在这住了，迟早会给你带来麻烦的。那你有什么打算？天无绝人之路吗？自会想到办法的啊。可是你一个人带着孩子，不能瞎闯。哦，对了，我听一个老师说，松江小学在招老师，你不妨去看一下。是吗？嗯。出来吧，哦，小心点啊！我可真不想让你走，可是又不得不让你走。这次真的谢谢你能帮我，我会永远记住你这个朋友。既然是朋友。干嘛说那么见外的话？好，不说了，不说了，好吗？哎，对了，你拿着这个，嗯，给，这是这个月的房租，麻烦你帮我交给红婶他们。嗯。啊，还有，你放心吧，我会帮你保守这个秘密的，我说到一定做到。谢谢。板车。哎。师傅。麻烦你。送他去松江。
好，上车吧。谢谢啊。哎，丁倩，来上车。哎，丁倩，这天不能让你没事的。到了那边给我捎个信儿。我知道，人生地不熟的，有什么困难赶紧给我打电话，我会去帮你的。我会的，你也要保重。保重。上车吧。再见。太太家住松江啊？啊，不是。去拜访亲戚？不是。那是去玩了。松江有什么好玩的？有话快说，别吞吞吐吐的。方总，您怎么回来了？我忘了拿你好的合约，所以回来取。哦。最近厂里有什么事吗？厂里没什么事，倒是家里。家里怎么了？这是私事，不知道方不方便说啊。你就说啊。是，事情是这样的，二小姐带着小少爷，一声不响的就走了。师傅，你是不是走错路了？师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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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停车呀！师傅，哎，师傅，你停车呀！这是哪儿？你是不是走错路了？啊！钱拿来。我快点，我给你钱，你别伤了孩子好不好？快点，就这么点儿，就这么点儿。你到店干嘛？我没钱，那我就要人。别不哭不哭啊，不哭啊，哎，乖乖啊，不哭不哭啊。
情。